我们叫个空车馆，人前人后啊都不拽，人不哈啦又聪明，哎呀，就是赌钱脾气嘛，怕是难得改喽。哎，今天身上秋千没得一分，怕是去跟到老外公去想点办法去。婆娘，婆娘，出来，我跟你说。说哪样？这个家都被你败光了，还说个球？哎呀，婆娘，不要生气，我跟你商量。现在嘛，手头不方便，以后嘛，听你的，不赌喽。听说你的现在又卖了几十头黄姑牛，我们可以给他祭奠，你说可以要得？可是可以，只要你不要去赌，我听你的。只是我们这个家庭啊，太穷了，怕我抵不济啊。你的鬼点子多，自己想办法，我一起配合你。不怕不怕，鬼点子嘛，我的最多，你弟一定会记得。你听好，喊声婆娘，你听着啊，点子老公，我最压你多，好了压你婆，随便扯过。怕他婆几根压力我好老压力婆，只要你婆去赌博呀，什么话儿都好要说，好老老哥哥一起听你对老婆呀，一定给你个皮养活呀，好老老哥哥走。婆娘，他外公在家没有？在嘞，在嘞。哟，姑爷姑娘，快坐快坐。哎，他妈，快去煮饭给姑爷姑娘吃。不了，他外婆。我最近嘛手头没得钱，你们前几天卖了几头红姑牛，那借我1000块嘛，过几天还你。我寄给你嘛，不过嘛，过几天你赶紧还我，我也忙用。是啦，过几天嘛就还你喽，他外公，他外婆。没拿钱，我们走喽。爸爸妈妈，我们走了，有空又来看你们。钞票落我老虎口啊，要钱要得，穷人压力有，好了压力破，穷人过求得呀，文钱没得嘛，随他呀你走，好老呀你婆，喊声老公呀，空车馆呀，聊了几年，一起呀快呀，好老老哥哥呀，如今钞票落到手呀，要钱当当不成呀债呀，好老老哥哥。老雷，哎嘿，奇怪了，姑爷家借我们这个钱啊，明明说了3天就还我们的，咋个一个星期了还不还？你在家，我去问他去。
慢点去嘛。才怪姑爷，在家没得？乖球喽，你爹来喽，在嘞。他和外公进屋坐嘛。不拿，借我的钱嘛，弄过几天了，应该还我了。人家都说好借好还，再急不难。是了是了，他外公。哎呀妈，你看这几天这手头都比较紧，妈再疼几天整给你，给要得。是了是了，我走了，家里有事。妈逼，又是几天了，这个空车鬼还不给我送钱呢，老子今天去找个收拾他。今天我弟哦，怕是又要来要钱喽，你看咋个办？不怕不怕，我有办法。等一会儿，听我的，快点快点。陶外公，你来了，进屋坐。嘿嘿，可以姑娘，你家这个是啥子锅啊？我刚进屋就看见你倒水进去，水就马上涨了。大公，我家这口锅叫资本锅，你有好多人做活了都没得问题，锅炖在火上水马上都涨了哟。好了嘛，把他拿给我了，差过的钱嘛以后不还了，我也难得来问你。要得要得。妈逼，现在我有了这口资本锅，什么都不交了，等干活的回来慢慢做饭都来得及，哈哈哈哈。耶，他妈的，咋个这水半天都不涨啊？乖了乖了，又遭空车块骗了，老子今天去收拾他去，今天去把他杀掉。哟，今天你弟肯定回来找我们麻烦喽。不怕不怕，听我跟你说，就这样办。哎呦！婆娘，快起来喽，你要抵客掉的喽，没事喽。要得要得。老外公他最好骗啊，乌云飘转来见呀你面，好老呀你婆，如果他再来找我呀，我是决定不还呀你钱，好老呀你婆。这种骗局实在高呀，我的老婆
耶，不对嘛，难道我老爷昏花了？前几天我明明看到我姑娘被他杀死掉了，咋个今天还活着呢？怕是见鬼了。他外公你就不知道了，我有杀人的刀，救人的棒，好玩很好耍很。拿给我嘛，我家人口又多，支持不住的我拿回家去，不做活的时候把他们杀掉了，要做活了的时候才把他们救起来，这样就积有了多少粮食了呀。不行不行。咋子不行啊？拿给我了。好嘛好嘛，拿给你了，他外公。哈哈哈哈，很快整个家的都是我们的了，只要把他老外公整活，我们都好过了。都怪我们家的穷啊，娘家家的大伯呀的痛，好老呀的婆把他一家整死掉啊，穷人翻身好悔呀的红，好老呀的婆我们随穿点子多呀，点子多有好生呀好呀，好了那个公呀倒把那去全杀掉呀，所有家的全归呀我呀，好了那个公啊，今天妈你过来，我跟你讲，我跟你们商量，现在有一个宝贝叫做杀人的刀救人的棒。太好了太好了，是了是了，你们几个过来，站好站好。哈哈哈，你几娘母安逸了，好好睡好觉，活计忙的时候我会喊你们起来干活。呀，今天这个天气呀、都还好，我把他们几个喊起来，杀人的刀救人的棒，打你起来泡鸡汤，杀人的刀救人的棒，打你们起来泡鸡汤。耶，你姐娘们还在睡得香得很，快点起来干活了。哟，怪了怪了，天啊，又比孔雀怪害了。
今天啊，老子要去找他拼命去了。空车馆，狗日的，给老子出来！他老外公进屋来坐，有哪样事吗？麻痹，你个杂种！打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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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子今天跟你拼了！拉开拴在树枝上，打！这样整我，走，我们回去吃了饭，又来打死这个杂种。鱼要干就要干，好玩黑啊，好耍黑哦。吃了鱼得脱，脱了鱼得撑啊！哎，大哥，这是真的，我这个该鱼得撑不？可以嘞，可以嘞，我的还比你的还凶哎！脱这个子不太高，背上还有一个包。你来帮我换下看啊，明天讨个好媳妇，后天啊，个子俺都长高喽。哟，妈逼，拖了农几十年喽，今天还有这种好事？要得，要得，我来换你。死了，拿去拽在水里。阿弟，这就是你空车馆的下场。耶，麻痹，奇怪了，明明把你打死了，咋个你还没有死啊？耶，老外公，你不晓得，你把我打死了，丢在河头，河头有仙人救喽，又给了我好多钱，喊我回来嘛，多喊点人客，老啥都不管。
耶，空城怪，真的啊？真的吗？让我也去拿点用。真的真的，钱在手里，还有脚吗？快点快点，这种好事赶紧带我去。走嘛。就是这里喽。哟，这个水太深了，我还是不去了。哈哈哈，不去了，今天由不得你喽。下去吧，老家伙，一脸古人的黑毛。我费尽心思掌管了家，终于到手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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